这里边6个，这几个鸡蛋色好看。6个，刚才又抓住3个趴窝的鸡，然后就挂笼子里了。这是4个鸡蛋，这里边6个。这里边仨，后边这几窝就没有前面多了。这里6个，这里边俩，这个大。看这大家伙，这里边8个，3个，还是仨。这里还有3个。这里边也是有蛋碎的，你看这粘的。这窝3个，这里边俩，这窝3个蛋。1个，这里边俩，6个鸡蛋。哎，你看这个今天就没被扒了。我昨天给那个趴窝那鸡巴关起来了，看来真是他，就他在里边瞎趴了，那蛋都趴了碎了。这是8个鸡蛋。这还有一个趴窝的，你先上这里，等我捡完蛋了，我再把你关上。趴窝的咱是一个不放过，发现了就往笼里关，早点醒过还能接着下蛋。这是5个，一共11个。这里5个鸡蛋，1个，还是1个，一个里边1个，这里1个，这里边2个。完事儿，解完了，还不错。今天的收获满满一筐，咱们就收工了，拜拜。
香吧？哎呦，干嘛？